你认识的孙小雨，早就已经在黑山沟被日本人杀死了。韩老，最后，连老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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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连老
骂得好！！孙小姐，真没想到你又落在我手里了，真是有缘。我劝你还是放了我。你上次抓我，他们不一样把我救走。你不用跟我绕弯子，我可不是你的杨天笑那么好糊弄。看到这些刑具了吗？他们可是无情。刘刚，你来中国这么多年了，你对你的这些中国朋友一点感情都没有。我就是把你当做朋友了，咱们一起救他们，建立日满友好。你要是跟我动别的心思，那可就别怪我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了。我就算死，我也不会帮你的。我们一定会把你们这些人赶出中国。好，既然你不肯合作，那你今天就好好的慰劳一下我们大日本帝国的这些勇士。这样一个女人，她有脸和你相遇？我只有让自己忘记，忘记过去的一切，就当自己已经死了。小雨，你千万别这么说，都是我不好，我不应该留下你。每次看到我就觉得我自己好脏，我根本配不上你。你还记得那个王大海吗？他是个汉奸队长，是他把我从日本人手中带出来，在歌舞厅给我找了一份工作。这就是现代动物。小雨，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在我心里，你都是当初的小雨，都是我深爱的小雨。就算你不介意，我自己接受不了。你放开我！不，这次我绝不放手。失去过才知道痛苦的滋味。天笑，小雨，你知道吗？在没有你的日子里，我也曾经想过死。没有你，我活着犹如行尸走肉。后来我终于明白了，我要活着，坚强的活着。我要替你报仇，我要替村民们报仇，我要把日本人赶出去。带我走。
这次回沈阳是为了执行任务。我们这次回沈阳的目的，是杀日本特务头子松本。小雨，我知道你人面广，认识的人比较多。你看，你能不能帮助我们？我，小麦子，真的假的呀？那帮叫花子真打听出来了。 松本这老小子要参加什么满洲国成立的庆功酒会，错不了。有钱能使鬼推磨。徐大哥，三月九号那个伪满皇帝登基，松本肯定会参加沈阳商界举办的联合酒会，那时候正是下手的好时机。刺杀松本的计划必须取消。什么？取消？不是，徐大哥，您可想清楚了，这。 机会难得呀！对了，徐大哥，你把那么多钱借给小麦子打听消息是不是？你说就这么取消了，那不是糟蹋了吗？你也不动脑子想想，松本诡计多端，就连上街都安排替身，更何况那么重要的场合。我是担心到了那天一定会有重兵把守，为了避免无谓的牺牲，刺杀行动必须取消。不，必须按照原计划行动。 天笑，今天电台到处都是日本兵和伪军，你这样出来太危险了。我有重要事情找你。什么事？三月九号，松本答应参加商界的酒会，你帮我想想办法，把我弄进去。那你要注意安全。 老罗，请我步行吗？来，坐坐坐。人员装备啊，都已经准备好了。我相信这是松本那个小鬼子，他插翅也难飞。我相信只要大家伙并肩作战，一定能成。对，哎呀，光靠着嘴吹有啥用呢？我相信啊，天笑一定有这个能力。老罗说的对。 打仗不是靠嘴说，是要靠实力的。你说说你是咋计划的？举办酒会的地方呢，是在奉天的军官俱乐部。我们首先要拿到建筑设计图，才能够了解整个布局。不是，那赶快把图弄了呀！我打听过了，经过九一八事变之后，这份设计图收藏在日满土木建筑协会。 可惜那里的核心分子，全都是日本人，要混进去，非常的不容易。老大，你放心吧，这件事情我和小麦子拦下了。边待着去，一两个小兔崽子能干啥呀？老罗，这你就错了，设计图的事儿还真得靠他。没问题，放心吧，老大。 太土太旧了，怎么穿在我身上？好，我马上让人从欧洲再给订一批。但是今天晚上啊，
我可是花了血本请我兄弟来捧你的场，你不能给我丢人呐！哎，亲爱的，你就将就挑一两件上台吧啊！我知道，你看不起我，像我们这种人只能在这种没有格调的夜总会唱歌，兰登大雅之堂，像那些国宴的场合，都轮不上我们。国宴？嗨，哎呦，你说满洲国成立酒会啊？ 哎呦，那可是国家大事儿，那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我听说那不是你一手操办的吗？你作为一个王大队长，你都不能往里面插个节目吗？哎呀，我知道你心里是怎么想的，你就怕我哪天出头了，就不这么踏踏实实的跟你了。你那些小心眼儿，我清楚着呢。哎呦，没有啊，亲爱的，你在我王大海心里。 绝对是我的最爱。那你就帮帮我嘛，就让我去那儿表演啊，就当是我见见世面啊。不是，哎呀，你这，哎呀，你是答应还是不答应啊？不是那天晚上来的全是军和政界的高层，所有的节目必须由日本军部审核。哎呀，你作为王大队长，有什么你办不到的呀？我看你根本就不是办不到，你就是不想帮我。 你一点都不爱我，算了，我走了。哎呀，别，亲爱的，行，我尽量帮你办。演出当天尽量给你加一场歌舞表演，行了吧？真的。哎，那天帮我多叫点记者，我可是要上头条的。好，行，那你现在能换衣服了吧？嗯。啊，我走了。 这份图，我们就多了几分胜算。不是，那还研究啥呀？直接找到中间的位置，把所有的炸药全埋在那儿，砰！整个舞厅全部炸平，让松本的龟孙子直接上老天上去找他祖宗谢罪去。啊，老罗，不能这么干。再说，参加酒会的人还有中国人，我们的目标只有一个，是松本。我们绝对不能伤害任何一个中国人。对。 除掉了松本，这个日本的特务机关也就瓦解了。这次的行动非常的危险，刘刚一定是待在松本身边的，小心被他发现。就连混进去会场，也是十分不容易的事情。到时候鬼子一定会加强戒备，这样我们很难带着武器混到现场去。这个我已经想清楚了，人和武器同时进入，小雨会配合我们的行动。 老罗，自强兄，你们混进会场以后，把枪藏好，在二楼找好最佳狙击点。小大湾，小麦子，你们化身酒会的服务员，务必把做有记号的杯子送到松本面前。是。我和徐烨会上台表演。啊，没来。 再提醒大家一次，千万不能让刘刚发现。其他的兄弟们守在外面，只要我们偷袭得手，立刻掩护我们撤退。
不管成功与否，大家切记不要恋战。小麦子，到，9点整，关闭所有的电源。明白。攻击唯一发光的酒杯。 亲笔签名的通行证，有问题吗？把所有的人、所有的东西都给我彻底检查清楚。搜！喂，都给我住手！是你们王队长让我带人来布置会场，现在要收东西，也太不给面子了吧！上级有命令，我们只是奉命行事，公事公办。 这样，那我也需要收吗？你搜，你搜啊！梅小姐，你别为难我们兄弟。干嘛呢？队长，他大海，我把你给我的通行证给他看了，他还是要搜我的身，这也太不把你放在眼里了。队长，我什么我？还不放，想让他们进去？可是他们扯什么？听见我说话没有？出了事儿我负责。是。 去点甜点。对对对，通行证吗？有有有有有。来来来，上头有交代，不管是谁都得彻底检查。必须的。进去吧。谢谢啊，谢谢。 有什么事？只是你别紧张，放松一点。天晓，需要我做什么吗？小雨，别担心，到时候配合我们就行。小雨，记住了，只要灯一灭，一定要找个安全的地方把自己藏起来。啊，我刚才看到刘刚了，他可是不好对付的人。放心，新仇旧恨。 今晚一起算。天晓，咱们期待已久的这一刻终于到了。天晓，你们俩真行，这都什么时候了，当心再被人看见。小雨该上台了，台上见。
各位来宾、朋友们，晚上好！欢迎大家今晚出席由奉天联合商会举办新竹满洲国成立大典。首先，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大日本帝国驻奉天警卫队最高指挥官松本大佐亲临现场为我们致辞。各位来宾，各位朋友，今天是大日本帝国和满洲国无比重要的日子。满洲国的建立是日满友谊和大东亚共荣的伟大硕果，希望两国人民能互爱互助，共存共荣。谢谢。为了庆祝满洲国成立，让我们有请玫瑰小姐和北方武士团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走吧。军爷，来杯酒。哎，来杯酒啊！
今天是满洲国成立的好日子，别杀生！放开我！你不要再做亡国奴了！放开我！ 这么小的事情，影响心情。来，我敬大家一杯。菊，几点了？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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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抓就抓，抓不到就毙。 兄弟都到齐了吧？那就快出来好好聚聚，不要做无谓的牺牲。出来吧。 小雨放了。
你除了会挟持女人，你还有什么本事？只要能抓到你，这还算是手段吗？。小雨放了，我留下来。把枪放下！不要呀，英雄，你要好好活着，好好活着为我报仇，杀了这些畜生！罗大海，啊，心疼啊！给我把枪放下！嘴硬的毛病还没改，杨天笑，这可是他逼我这么做的。慢着！小白仙，你偷图纸的时候，我告诉你了，那份图纸没有那么容易到手，是不是？你就是不相信我，你还不让我把这件事告诉杨大哥，结果怎么样？结果出事了啊！结果是不是出事了？都是因为你。陈哥，你给我冷静点，这事不怪小麦了，我们中间一定有内鬼。废话，没有内鬼藏着的枪，怎么都他娘的没了？这年月还他娘的能相信谁呀？啊啊！哥，你
你说徐大哥，现在不会有什么事吧？嫂子娘的炸成灰了！停车！停车！老大，老大，危险！自强，帮我照顾小雨，我找到徐爷就回来。 东子，头儿，你们不是已经走了吗？兄弟们都没走，走不了。你是说徐副队？还有你，我希望把以前的兄弟们都带走。头儿，你愿不愿意？你放心，我一定帮你打探到徐副队的下落。 小麦子呢？家门口呢。东子，徐爷到底关在什么地方？我打听到，徐队长被关在奉天警备军大牢。太好了，老大，这样的话可以救人了。这次要格外小心，免得又中了松本的圈套。明白。东子，多找些靠谱的兄弟来帮忙，单靠我们几个人是不行的。没问题。 没事吧你？没事，小事不是还没有本事撑死我？我早就听说过你们抗日的英雄个个都是铁骨铮铮的汉子，我今天算是见识到了。我真不明白那天你为什么会那样，知道差点害了我们大事。我只是个大学生，我最崇拜你们这些抗日英雄。你小子可真够虎的，当时那情况多危险！一个人进会场发抗日传单。哎，大哥，这样，你带我加入抗日的队伍，我们一起打鬼子。 打鬼子可没那么简单，那都不是闹着玩的。干啥了？啊！ 天笑，好兄弟，我来迟了，就你一个人吧，先别说了，我们快走吧。你不觉得你进来太容易了吗？我担心有障碍，顾不了那么多了，大不了我们杀出去。天笑，我知道你重情义，但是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我不想拖累你。别说了，你带他走。 杨殿下，我们又见面了。古有赵子龙单枪救主，今有杨天笑独闯我营。我对先生神往已久，今日有幸同饮，先干为敬。我只跟朋友喝酒。 我就是想跟你做朋友。来，小小意思，不成敬意。用钱可以收买我杨天笑，你也太看不起我了吧？好，开个价钱，我一定会满足你。我的条件是，你们日本人撤出我们中国东北三省，归还台湾。
撤兵朝鲜琉球。中国有句老话，良禽择木而栖。在我们日本人的帮助下，溥仪皇帝已经成立满洲国。为天皇效命的人大有人在，哪个不是飞黄腾达？ 我是一个爱财的人，如果你能识时务，一同为大东亚共荣努力，我担保你以后升官发财，前途无可限量。中国有另外一句老话，叫回头是岸。中国地大物博，不是你们一个小小的岛国所能征服的。 我劝阁下，还是回去跟你们元首说说，别再侵略我们中国，至少将来不会遗臭万年。住口！杨天笑，你别不知好歹。有本事你就一枪打死我，刘刚。不然的话，你在我眼里永远都是一条狗。